最近有没有这个，对，咳嗽的，就是你狂咳不止，完事到晚上夜咳更严重的，吃药也不见好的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来，把手举起来，有没有？我可以教你们一招哦，但是这招仅限干咳啊，就比方说你有头痛、发烧、什么嗓子疼的这些并发症有没有用，我就不知道了啊。仅限干咳啊，来开始。其实很简单啊，我们只需要白萝卜，这大白萝卜，还有雪花梨，划重点一定是雪花梨，而不是这种皇冠梨啊。最后还要准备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带须儿的，一定要看好带须儿的大葱。好的，准备完毕啦，我们就把这个大白萝卜和这个雪花梨给它削皮，找削呢啊。我一般还会再削一个梨，我就总感觉吧，一个梨的那个皮有点不太够。皮儿削完之后，我们切一段带须儿的葱白，划重点带须儿，所以这个须儿你必须得洗干净，因为我们后续要煮水儿。这咋老带儿化音呢？水开之后，把我们刚才准备好的梨皮、萝卜皮还有带须儿的葱白都给它放进去，小火再煮个20分钟差不多。嘴瓢。哦，对，忘说了，你们放的那个水吧，就是尽量能放进一个大碗里就行了，不要太少，也不要太多，一顿能喝完就行。静置成温热状态的时候喝，千万不要太凉的时候喝哈。它这个味道吧，我觉得煮出来反正是那个葱味儿会稍微重一点。如果你平时就很忌口葱的话，你喝这个肯定是难受。还好，我觉得比中药什么玩意儿的好喝多了。然后我一般就准备一个这么个大碗，然后一天就喝这么一顿，一口气给它喝完。我喝到第3天的时候就已经好的差不多了，但是我还是第4天的时候巩固了一下。我是前段时间咳得特别厉害，吃药也不管用，完事我还不想去医院，所以我看见这个方法我就想着试一试吧，没想到还挺管用的。但是如果你们试了这个方法还是不见好的话，及时就医哈丫头们。OK 了，拜拜。